我们来打疫苗了，然后很紧张，我昨天晚上都没睡着，我眼睛。You wave? Wave? Everybody wave? You like wave to who? Great. All right, ma'am, we'll give you. Oh, yeah, look at that. You get chocolate. Chocolate! Wow. That's a commitment. That's a commitment. Thank you. All right.他大概觉得是要给他打针，为什么我们又来医院了？ Chocolate, sweet. It's chocolate. Emily, look at this. Baba, are you going to get it? I bet you'll play with those later. Yeah, she will. Everly, they give you nice stickers. Look at those. Hey, you take off the back? Four shots? Yeah. Okay, it feels just the same. Oh, okay. Okay? It's no more, no less. Okay. Okay? People just think it's going to be more because it's yeah, because it's important.、Out. Right. Is this a big one? Oh, it's a finish? Yeah, I told you. Feels nothing. I told you. Tough girl. Thank you. You're tough. You're welcome. Where did you get those pretty stickers for that shirt? Wow. You're not going to get one, darling. I'm supposed to be here. It's perfect. Don't worry, you don't get one. Let's get the fun part. Yeah! I'm gonna give you that 15-minute timer. Yep. 看看有没有什么不良反应。Sticker! Everly, 你在吃什么？你在吃什么？ Can you share? Can you share? 嗯？你可以 share 吗？That's nice. Aw, 谢谢. You gotta eat it. You're not teaching her how to share at all. You're making our kid weird. Every time you do that, you make our kid weird. Emily, share. You don't teach her to share. Emily, can you share? Can I have one? You make her think that sharing isn't sharing. Oh, you share with Puppy. Nope. Sorry, Emily. I dropped it. Oh, man.It's fine, you can eat it. Thanks, Everly. Cheers. Thank you for sharing. Sharing is fun. 家看我们有个小朋友还给我们玩具，特别搞笑，还有很多给我们零食，特别好。Everly, can I have the tiger face?Good tiger face. Tiger face. Sounds good too. One minute. One. Are you going upside down? Upside down, baby. Hello, good morning, stretch. Stretcher. Yeah, it's getting a little sweaty. Oh, look at what we got. I brought all guns blazing on. You're on your end after that. You guys were ready. Thank you. It all worked. Thank you. You too. Let's go. Bye-bye. They used a very small needle. Like, that didn't hurt at all. Like, it's very interesting. Yeah. Like, I was expecting to at least feel something. Yeah. Me too.Everly, this way. Hello, 打完了。Everly, say bye bye. Bye bye. Bye bye. Thank you. Bye bye. 我们现在出来吃点东西。
因为爸爸等一下要去做 COVID test， 就在边上，我们要等他。看人家爷爷开的这个车，好棒，好酷。Yeah. Yeah. Perfect. Thanks so much. Have a good day. You too. 我打算和一个饺子馅。啊，这里是牛肉切着芹菜，还有一个鸡蛋，然后可能放一点酱油吧，然后放一点这个。高汤粉，然后盐和胡椒，然后皮在这里，皮在这边。这怎么兜着？哼哼，好吃。好，我来和一下。一盘了，然后先把这盘先放到速冻里面冻一下，然后一个是就是让它定定型，就是因为我想吃煎饺嘛，煎饺你这样冻一冻的话它里面会有汤，然后冻一冻再煎的话里面会有汤，然后我接着包下一盘。嗯，然后我边包边跟大家聊聊天吧，我觉得 好久没有聊天了，然后有一些事情需要 update 一下，就是我们今天真的是好漫长的一天，我们一大早就出门了，感觉做了好多好多事情，然后第一件事情就是去打那个疫苗嘛，然后我打完感觉没有什么太大感觉，就是手臂有一点酸，我之前也在就是网上看了嘛，就打完大家吃一些有什么不良反应啊什么的，就有一些是会发烧啊，然后有一些是会拉肚子还是什么的，然后其实我是然后有很多人说很疼，然后其实我是做好充分的困难准备去的，我觉得就是可能在我身上反应也会比较大一些吧，然后因为我之前我没有得过嘛，然后今天打完感觉没有什么感觉，就除了手臂有一点点酸抬不太起来，其他没有什么感觉，但是现在说这个话可能还有点早吧，因为现在是才几点钟啊，现在才下午3点多，有可能晚上我的这个感觉就来了对吧，也说不准，但是我觉得应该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然后下一针的话要过一个月再去打，然后说到打这个疫苗特别搞笑，我们之前在达拉斯的时候其实那个德州他们那边就先开始就是全民就接种起来了嘛，就是都可以打了，然后呢我们不是在那个美国联赛嘛，其实我们是不可以就是私自外出的嘛，就接触陌生人是不可以的，所以呢我就没有去打这个，没有去预约去排队打这个疫苗，而且排队的人很多很多，而且我一个人带着那个我女儿嘛，我觉得我也没有那么多时间在那边等，也不知道是一个什么情况，然后呢我们就回来了，我想说那就看看回来有没有机会打，如果实在是排不上号什么的，我觉得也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因为我们也不会跑到哪里去嘛，一直都是待在家的，但是爷爷奶奶呢他们已经打过了，因为他们是属于
60以上还是他们这边是60以上吧，还是65以上，就是老人先打嘛，他们已经打过了。然后我们觉得嗯，就是我们 也抱着一种有就打没有就算了，因为爸爸之前已经得过了，他有一种他得都得过了那种感觉， 你们懂吗？然后正好呢前两天爸爸碰到隔壁邻居，我们隔壁邻居是在医院做的工作的，他就问我们，哎，你们那个疫苗打了没有啊？我们说啊，我们老人打了，我们两个人因为刚从达拉斯回来，我们没有打。然后他们说啊，快点快点到我们医院去打，我们有很多疫苗不知道该怎么办，我们身边的好朋友全部都打过一圈了已经。我们说啊，还会有这种事情，不是本来我们自己认为的就是疫苗是刚刚开始出来，不是那个产量不够，可能还轮不到所有人打，大家都得排队都得等嘛，我们大家都是这么认为的对吧？但是我们这边可能 也有可能是地方比较小，他们医院就是疫苗说很多，想找人去打不知道该怎么处理。然后我们今天早上呢就给我们预约了，我们今天早上去打了，就是这么一个情况。然后就感觉运气也挺好的是吧。然后还有就是我们打完疫苗之后呢，爸爸又去做了这个 COVID test， 就是新冠的这个测试。为什么他又要去做呢？我还没有来得及就是跟大家讲，因为他明天晚上呢，周日晚上的飞机他要去德国了。那他为什么要去德国呢？因为他加入了德国国家队，德国女排国家队，参加那个下一周期的这个奥运会的这个备战。就是长话短说，就是他呢明天晚上就要去了。然后呢我们两个人，我跟我女儿先不去，因为要就是这么要走这个正常的这个规范的这个流程的话，应该是他去，然后我们是属于他是工作，他是去工作的嘛，工作签证，然后我们是属于团聚签证，要他去了然后我们才能团聚，如果他不去就不存在团聚这件事情对吧。然后之前我们去 DC 呢也是要先去这个德国大使馆给他办工作签证，但是没想到他人家大使馆的就是工作人员说现在就是德国他们又是封城了嘛，就是挺严格的，就说爸爸就是正常的工作签证的话是不可能给你签出来的，然后别说你们这种什么家属还要一起去的，就是想都不要想。然后呢我们就回来了，哦没有，然后人家工作人员说除非因为你们这个工作是比较特殊的嘛，是给就是属于国家的这种特殊的工作，就是有可能他们通过上级的这种领导批准啊什么的，就是可以让你入境，可以让你这个有这个工作签证，但是呢也要通过上级跟上级之间的对话，不是说你自己个人去申请就是可以告就是可以申请出来这个签证的。好，然后我们就回来了，然后反正对方就是德国他们那边就搞定了嘛，就是爸爸就是明天晚上飞机就要走了，然后这几天我们就手忙脚乱，就是在收拾东西啊什么的，因为就是时间太突然了，我们都所有人都说我们不敢相信你这么快就要走了，我们准备的是怎么也得再有个一两个星期吧，就最快最快你正常的这个工作签证怎么也得办个一两个星期对吧。然后爸爸去了之后呢就给我们办，我们正常的情况应该是对方跟我们说啊，这个对方跟我们说没有什么问题的，什么给你们两周的一周两周你们就可以过来了，但是我觉得外国人这个工作效率对吧，我们悄悄的说的确是啊有一点啊对吧，所以呢我们就暂时，我保守估计一个月应该是没有，应该是可以去了，但是也不排除去了爸爸去了之后人家说啊你们这个现在我们这个疫情太严重，还是家属不要过来了，就是还是存在这种情况的。但爸爸说如果存在这种情况的话他就回来了，他就不干了。What did Baba say? 我说
我说也不用，也不用这么着急，你还是可以待一段时间的，我们就待在爷爷奶奶家挺好的。所以呢，我会跟你们更新一下进度的，看看我们到底这个对吧，可不可以成型，可不可以去得了。因为爸爸在德国的朋友都说他们现在就是连自己的村都不让出去，就是你出去可能就是有规定嘛，就可能会罚款还是什么的，就是连自己的村都不能出去，就绝对是不敢相信居然这个爸爸这个外国人还可以进入到他们的国家，难以置信。所以呢，也不排除爸爸到了那边落地了之后，人家对面海关说啊，你来干什么的，你这个不符合规定，没有人可以进来的，你回去吧，他立刻就回来了，就可能他消失两天他就回来了，马上坐飞机回来。好，那就这样，我继续包我的饺子给你们看一下，哈哈，好，回头晚点再说吧，拜拜。爸爸明天就要走了，今天就是要多陪一陪小朋友。你要玩什么？你要玩 bubble 吗？我们有 bubble， 还有这个笔，好，粉笔，好，你拿吧。Hey Steve， back。Yeah， and she only do one thing。You're really selling it. Papa 打包好了，他准备出发了。你看到这个奇奇怪怪的水壶是 Avery 的，他先给我们带点东西过去。如果我们去不了，他会带回来的。No, don't go! Everybody's like, what's going on right now? What is this? Yeah. Hey.Everly Puppy 走了，你快点去跟着他，你看他去哪里了，你马上就看不到他了啊！啊，你要坚持把碗放回去是吗？嗯，要，我帮你打开，啊，你放进去。放到妈妈的箱子里面，你哪里拿的？你是不是在我箱子里面拿的？你放到我的箱子里面。嗯，啊，好，走吧，把这个捡起来。啊，走吧。Oh, watch out, Everly. Sorry.爷爷送爸爸去机场，走吧。Okay, that usually has a pretty good feeling for where those are. She's never once been in this car. Oh yeah, no, never.In there? Yeah, sure. Watch your feet, Everly. Oh, you're mommy's problem now. It's fine. Yes. I guess we're not picking you up to say goodbye. The cartoons always have kids doing that. I didn't know.The real life kids did it. You can take her shoes off if you want to pick her up.
Oh no. Hey, can I get a kiss? I'll steal my kisses from Emily. Please tell the stewardess that that's a new teacher design to have footprints on the front. And baby footprints. No problems. She's going back. Yeah, well, if she doesn't have to go to the creek if you just do this. This is great. This is your creek workaround. Well, it's getting deep. Yep. That's the deep part. Mm-hmm. All right, well. All right. Good. Mask. Good luck, guys. Thanks. My fault, I think. I guess something could go wrong, but. Not much. Oh, don't leave in a fuss. I hope you don't leave in a fuss. Hey, sweets. You say bye-bye. Bye-bye to Poppy. Bye-bye. Bye-bye. We hold our suit.他不知道，他不知道爸爸走了，你过很长时间都看不到啊。呜呜呜！拜拜。哦哦。好啦，爸爸已经走了，爷爷送爸爸走，就是我们两个人了。奶奶去那个小娘娘、小姑姑家玩了，前几天。我们今天我也没煮饭，吃剩下的。啊，就这样吧，明天再煮饭吧，再说吧。啊，我们相依为命了，加油，加油 ，Every。好，说拜拜，拜拜，你跟大家可以 wave， 说拜拜，拜拜，刚才你哭了对吧？爸比走了，你哭了，拜拜。